不得不说，创作中涉及到的设备真的很多。更大、更重和更贵的摄影器材固然是可以提升视频的质量，但同样也会让很多有创作想法的朋友望而却步，成为我们放弃带他们出门的理由。作为一名极简主义者，我一直在尽力简化自己的设备，减少想法和行动之间的距离。所以今天想和你分享让我可以轻松享受创作乐趣的极简主义套装。咖啡来喽！所以你会发现我的很多视频其实都是来自于生活和旅行中的记录。我的需求呢其实也非常简单，只有2个。首先，我们必须有一套高质量的视频和收音设备。其次呢，当然也可能是更重要的一点，就是它必须要足够的小巧和便携。现在我们到了一个比较阴凉一点的地方，那我就不在这里给大家读参数了，和大家分享几点我的真实的使用感受，相信会对你有所启发。首先是画质，无论是质感、对焦还是虚化方面的表现，它都远远超出了我的预期，甚至感觉有点好的不真实。说真的，如果再给它加上一个大光圈的中长焦镜头的话，我想我的微单相机都可以下岗。20毫米这个焦段呢，也非常适合 vlog。用上这个增广镜的话，你就会得到一个15毫米的超广角。有了这个3轴云台的加持，无论怎么拍都会非常稳。通常来说，这3样东西加在一起，不但你的整个设备会变得很大很重，而且也真的很贵。而这个就非常的小巧，所以这个相机非常适合日常拍摄，因为你在公众场合举着它，完全不会觉得尴尬，因为它完全不会让人注意到，你知道吗？就非常小，根本没人理我，而且你还能做一些非常有意思的视角。Get this sort of， 哦，这儿不错。I'm gonna get that。还有2个我非常喜欢的功能，就是智能跟随和自动构图。不仅让自拍会变得更简单，就连构图和运镜也成了一件信手拈来的事情。这个跟随的功能真的是非常好用。你好，就多了一个摄影助理图纸。Okay, let's go. Stop recording. 我想你已经注意到了，其实更轻松的去记录、去捕捉生活的瞬间就是我的目标。放进我的 pocket。这一点我相信，无论对于视频创作的新手还是老手，都非常的重要。不过啊，整套设备当中真正让我感到兴奋的其实是下面我们要说的这件，而这就是让我真正感到兴奋的 DJI Mic 2。那其实在多年消费内容和现在创作内容的过程中，我发现只要音频听起来还不错，咱们通常都能接受画质一般的视频。但如果音频出了问题，哪怕只是一点点，真的是一刻都忍不了。OK， 那你现在听到的呢，就是 DJI Mic 2的收音的效果。只要在相机的250米范围内，它都可以很清晰的收到你的声音。OK， 那这里还有几个小 tips。首先，确保你的固件呢是最新的版本。我刚刚升级了一下，感觉音质又变得更好了。现在你听到的声音是我升级固件之前的声音。那现在你听到的是我升级了固件之后的声音，不知道听起来怎么样？
我没有做什么调整，所有的设置都还是一样。我一般会关掉低切的这个功能，它会让人声变得更浑厚、更有质感。然后你可以打开32比特浮点录制的这个功能，这样即使遇到爆音的情况，也可以很轻松的在后期把它拉回来。这个发射器上呢，一共有3个按钮，上面的这个除了可以直连你的 Hockey 3，也可以直连你的手机或者是 Action 4，还可以用来遥控开始和停止录制。户外的时候呢，除了这个防风毛套之外，下面的这个按钮还可以启动智能降噪的功能。现在你听到的声音呢，就是在没有开启降噪功能的收音的效果。你现在听到的就是开启了降噪功能之后的效果。Hey, thank you guys. But I know for sure that day will come when you first realize what you have done and you finally get. 那我最近刚刚开了一个播客，所以我想在未来一定会常有这种双人收音甚至多人收音的场景。所以这套设备呢，既可以用在我的 Pocket 3上，因为 Pocket 3支持1拖2，也可以用在我的微单相机上。所以如果你和我一样是索尼微单的用户的话，那这根线你大概率就用不着了，因为大疆还有一个配件。这个配件会让数字信号通过热靴传入相机，就好像索尼的热靴麦克风一样，不仅音频的收录会更稳定，效果也会更好。而我胸前的这个发射器，其实它自己也是一个录音笔，所以每个嘉宾呢就都可以拥有一个独立的音轨，这样的话呢会非常方便后期的编辑。除此之外呢，我一般还会在我的包里放一个微型的三脚架，还有这种魔术臂，它们能够帮助我实现一些非常有创意的视角吧。那说实话，在忙碌的生活中，在我们的旅途中，想要兼顾制作的水准和极简的形状，真的不是一件非常简单的事情。但这套设备让我感觉轻松了不少，所以我不用再纠结到底要带哪样设备出门。我开始越来越能享受这种毫无阻力的记录和分享的过程。那这就是今天想和大家分享的内容。如果你有任何关于视频创作的问题和想法，也非常欢迎和我交流。那我们下期再见，保重，拜拜。